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寻迹漫聊啊！最近这几天呢，欧洲那边的高温天气热死了几百号人，是吧？咱们这儿呢也被这个史上最强台风巴威搞得是人心惶惶。一开始的时候说是会严重影响到这个江浙地区，是吧？听这个长三角的观众朋友说，自己为了对付这场台风，窗户也封死了，口粮也准备好了，游戏都下载完了，结果外面的台风还没自家的电扇转得快。不过呢，这次台风的目标不是长三角，而是一路北上到了东北，一些城市遭遇了100年一遇的暴雨啊！且不说水漫金山了，甚至还有人在大街上冲浪赛艇。就算咱们已经进入了工业信息化的时代，是吧？这个现代人对台风的破坏呢，其实还是没有太多办法，只能提前告诉大家做好防灾减灾的准备。那么在这个生产力不发达的古代，台风这玩意儿更是数一数二的天灾啊！有些时候呢，甚至能成为决定王朝更迭的砝码。那么咱们今天就来聊聊古人都是如何看待台风的啊，然后这个台风呢又是如何改写历史的。这个台风呢可谓是年复一年，古往今来，是吧？最初的时候，由于秦汉以来咱们历代王朝中枢都是在北方的内陆地区，所以对台风的官方记载重视程度不高啊，仅仅是在某些地方日志中用天灾2个字来描述。南北朝以来呢，人们就把这个台风称为飓风啊，而对台风最早的文字记载是来自南朝刘宋的《南越志》。西安间多飓风，飓者飓四方之风也啊。至于古人为什么称台风为飓风呢？是吧？这个答案在唐代刘询写的《灵表录异》中能找到。这本书里提到，恶风谓之飓，坏屋折树，不足喻也啊。可见台风巨大的破坏力给咱们老祖宗精神上带来的惊吓有多深，是吧？这个大文豪苏轼呢，也赶上过台风。在宋哲宗绍圣元年，也就是1094年的时候，苏轼因为朝廷内部的党争被贬谪到了岭南惠州。今天的惠州能在广东排进前10名，但是在1000年以前，这地儿跟中原地区还是没办法比的啊！而且这个地方更是有中原从没出现过的台风。当时这个苏轼20多岁的3儿子苏过一直随侍父亲左右啊。到了第2年，在一个初秋时节，苏轼就赶上了台风。经过一番肆虐之后，当地的房屋坍塌了2000多间，还有许多大树也被连根拔起啊！对于生活在中原内陆的苏轼父子来说，这种天灾大场面可是生平从未见过的，是吧？风暴平息，金黄稍定之后啊，苏轼便给儿子定了一篇命题作文《飓风赋》。这个苏过呢，自小就受到大文豪父亲的耳濡目染，所以写起文章来也是笔走龙蛇，洋洋洒洒。他先说断泥银海而北止，赤云加日而南翔啊。此时天气看上去还挺正常，是吧？然后突然间，呼野马之绝骤，剿退飞之六翼，袭土囊而暴怒，掠众鞘之赤息。意思呢，就是大风呼至，像是这个脱缰的野马狂奔，又像是出水的水鸟翻飞，掀起地皮而尘土飞扬啊。尘土堵住七窍，让人无法呼吸。苏轼当年镇守过边疆，写下过西北望、射天狼的千古绝唱。也算是武德充沛，是吧？可是见到此景呢，这爷俩还是大惊失色，自称骨力毛耸，所弃侧足，夜俯榻而久喜，昼命归而3补啊，也就是腿肚子抽筋儿，毛骨悚然，晚上睡觉都睡不踏实，一晚上搬了9次床位，生怕房子塌了会砸死自己。由于这股风实在是太可怕了，所以白天还用龟壳算了3次卦啊，这股风刮了整整3天才雨过天晴。由于台风会带来非常恐怖的破坏力，别说是吹飞几座房子，吹翻几条船了，是吧？就是吹的王朝更迭，其实也不在话下。1276年年初，蒙军大举进犯临安城下，谢太后带着宋恭帝奉上玉玺和降表出降啊，南宋中央政权在实质上灭亡。在城破前夕呢，这个南宋的有一些官员就带着赵氏、赵昺2位皇子出逃啊，众人拥戴赵氏即位，这也就是宋端宗。这时候呢，蒙古灭宋其实已成定局，南宋这个流亡小朝廷能做的也就只有颠沛流离，苦苦挣扎，尽量延缓灭亡的脚步。结果一行人流亡到广东景澳海域的时候，突发台风啊，一时间巨浪滔天，死者过半，就连皇帝本人乘坐的豫州也被吹翻
啊。这个年仅9岁的小皇帝落水之后呢，就染上了荆棘，第2年就死了。随后众人又拥立这个7岁的赵昺登基啊，但是呢，这个小皇帝的厄运也还没有结束。等到1279年的时候，元军水陆并进，对这个崖山的宋军展开了围攻，宋军大败。丞相陆秀夫眼见突围无望，于是就选择背着皇帝跳海殉国啊。杨太妃和众多臣民也随之跳海。这个时候，其实还有将领张世杰率领的残部在拼死突围啊，想要逃到海外之后，再找一个赵氏宗室重新竖起宋旗。然而偏偏就在这个时候，一行人在海上遇到了台风啊。此时张世杰又听说杨太后跳海的消息，因此这就让张世杰心灰意冷，长叹一声，说现在这个情况岂非天意。于是呢，张世杰也就放弃了逃生，跟着自己的战舰一起沉入了水中啊，等于是宋朝最后的复兴火苗被这2场台风给吹得灰飞烟灭了。就在蒙元进攻南宋的时候啊，这个元朝皇帝忽必烈呢，还把目光投向了孤悬海外的日本啊，这就是日本历史上著名的元寇袭来。1274年，由蒙古人、汉人和高丽人组成的联军从朝鲜半岛出发，在今天的日本福冈博多湾登陆。一开始的时候，元军打的日军是伤亡惨重啊。然而，就当元军秦始皇摸殿门迎麻了的当晚啊，一场突如其来的台风袭击了福冈。元军统帅担心舰队会被台风摧毁，所以下令撤退啊，不撤不要紧。结果这么一撤，元军这几百艘战船和上万名士兵全都喂了鱼。灭了南宋以后，忽必烈还是不甘心啊。到了1281年，他又命人组织了一支更为庞大的舰队，号称14万人进攻日本。这次呢，日本人早就有了准备啊，沿着岸边修了20公里的石墙，这就让元军迟迟无法登陆。双方僵持数月之后，这一年的8月啊，又有一场罕见的台风席卷了停泊在海上的元军舰队。结果呢，还是跟上次一样啊，这次呢，元军连船带人也全都喂了鱼啊。而这2场改变日本国运的台风呢，也被后世的日本人视为天照大神刮起的神风。日本人开始坚信，甭管外敌有多强大，只要进攻日本，就会遭到天照大神的惩罚啊！这种心理优越感，在此后也成了日本民族主义的基石。另一个汉人政权明朝啊，也是在这种关键时刻遭受到了台风的影响。1658年夏天，郑成功被册封为延平郡王，还不到3年啊。这个时候，清军主力正深陷西南，全力围攻永历政权。李定国在那边死磕，所以江南一带的防务空得像筛子。所以郑成功决定投入全部身家，调集了近10万水陆大军、上千艘战舰啊，进攻南京。然而他北上南京的时候，选了一个错误的时间节点啊，正好卡在了7月。这时候正是台风肆虐的季节，所以这一行人呢，就恰好跟台风撞了个满怀。在滔天巨浪面前，船队的船就像一张张树叶啊，有的沉入海底，有的四散漂流，有的搁浅于大陆海岸。根据事后粗略统计啊，光是落水淹死的官兵和家眷就差不多有1万人啊。郑成功的妃嫔和3个儿子也是在这次台风中遇难的。这次北伐的野望就在台风中草草的宣告结束了啊！等到后来郑成功再次北伐的时候，虽然短暂的收复了南京，但同样因为贻误战机而功败垂成。一连串的失败让他被迫找一块抗清根据地啊，于是这才有了收复台湾的事情。郑成功的北伐事业虽然被台风毁了，但是收复台湾的大业呢，却是在台风的庇佑下才完成的。当时驻守台湾的荷兰长官奎一依仗着热兰遮城坚固的欧式冷堡工事啊，觉得城池牢不可破，所以拒不投降，死守据点等待远方援军。而且荷兰人还有充足的粮草，所以他们根本不怕郑成功围困，是吧？郑成功围着城堡实在是打不动，于是只能暂时放弃了强攻热兰遮的计划，把士兵分散到台湾各地去开荒耕种，自给自足。另一边呢，这个巴达维亚的荷兰东印度公司总部得知了台湾被围困的消息啊，慌忙的拼凑出了10几艘战船，组成救援舰队啊，日夜兼程的赶过来支援。
援军到达的时候，郑成功大军正在种地啊，城堡外面的郑军只有几百人，所以一旦荷兰舰队登陆和这个城内守军来一个内外夹击的话，那么郑军辛苦营造的局面很有可能就会瞬间瓦解。然而吉人自有天相，是吧？台湾外海忽起台风，荷兰援军根本无法靠岸，只能前往澎湖避风。于是郑成功抓住战机，立刻命令屯垦的军队回师集结。咱们要是论海战的话，其实郑军绝对不是荷兰人的对手啊。但是如果郑军的上万人马守在滩头的话，荷兰人的海军陆战队其实也没什么办法。就这样，援军也只能悻悻而去啊。而援军上不了岸呢，这个热兰遮里的荷兰人又成了孤立无援的状态。魁夷守军的粮食虽然还够吃，但是援军久久不来，军心也开始变得涣散啊。之后呢，更是彻底没了抵抗意志。1662年的时候，热兰遮的荷兰人正式投降啊，台湾又一次回到了中国的版图中。郑成功靠着台风的助力收复了台湾，是吧？但是却在几十年后的澎湖海战中战败，又一次丢了台湾啊。这一次战败的原因呢，正是因为没有台风。1683年，清军准备攻取台湾。攻取台湾之前呢，要先拿下澎湖啊。此时，郑军将领刘国轩率领2万多名精兵在澎湖本岛设防。这一年的7月，清军统帅施琅率领大军向郑军发起总攻啊。按照常理来说，这个日子绝对不是攻台的好时机，是吧？台湾海峡一到夏天，台风多的跟不要钱一样，风暴一拍，那么船全都要沉入海里了，是吧？这个刘国轩呢，也是戎马半生的老将了，所以他断定施琅不敢在台风季节前来送死，因此防备也就松懈了。但是施琅身边的幕僚中有一个叫陈昂的活地图啊，他告诉施琅，虽然有的时候夏季也会看到跟台风非常相似的恶劣天气，但是最终是不会形成台风的。没多久乌云就散了，丝毫不耽误打仗。1683年7月16号，施琅的清军和刘国轩的郑军展开了决战啊。那一天的乌云就是黑压压的一片，好像台风就要来了一样。所以刘国轩呢就坐等清军船毁人亡。结果雷声响了几下，乌云竟然散了啊！然后呢，施琅就命令全军反攻，很快就占领了澎湖。几个月后，郑克爽递上了降表，台湾战役宣告结束啊！可以说，改变这场战争走向的就是那个要刮没刮的台风，对吧？最近这段时间呢，这个电影《澎湖海战》就要上线了啊，也不知道这个电影里会不会提到这股台风。这个台风呢，不光能改变一代王朝的命运，从某种意义上来讲，他们也会变成改写国际局势的多米诺骨牌。从明朝开始，东亚的琉球王国就是中国的藩属国啊，与中国保持宗藩关系长达500年之久。19世纪后，日本迫使琉球王国向日本进贡啊，等于说这个琉球成了中日两国共同的藩属国，是吧？在明治维新之后呢，日本政府的野望就是让琉球成为日本的藩属国啊，进一步将其吞并。1871年的时候，一艘琉球岛民的进贡船遭遇了台风，迷航之后呢，就漂流到了台湾南端啊，其中54名船员被台湾生番杀死，只有12人回到了琉球。这原本只是一个再也普通不过的流血事件了，是吧？毕竟台湾原住民杀人是每天的日常啊。而到了1873年呢，日本向总理衙门说明此事，想看看清政府方面的态度。清廷方面回答说，台湾本地居民分生番、熟番啊，这个熟番呢已经设立了单位进行治理，生番太过于野蛮，所以没管。这句话就让日本人抓住了理由啊，既然清朝不管，那就由我来管。是吧？于是，在1874年春天，日本正式任命陆军中将西乡从道作为都督，然后这个陆军少将古千裕以及海军少将赤松泽良作为参军啊，率领3000兵马大张旗鼓地入侵台湾，并且设立了都督府，准备长期占领。清政府闻听此事，也立刻派兵进驻台湾，与日军形成了对峙。啊，最后中日双方在英国的斡旋之下达成了和谈啊，签订了这个北京专条。清朝补点银子，算是抚恤那些遇害的日本船员以及日本人在当地盖房子修路的费用啊，以此换来日本撤军。
中日双方通过签订北京专条，事实上承认了日本对琉球拥有保护权啊。1年之后，琉球彻底脱离了与中国的宗藩关系，日本政府废除了琉球王室，改设成了冲绳县。这其实是他们走向扩张的第一步。另一边呢，清政府在这次对峙中意识到了海军的重要性啊，于是慈禧太后下令各省督府围绕海防问题各抒己见，自由讨论，主打的就是言者无罪，闻者足戒。这个李鸿章、沈葆桢、左宗棠等地方大员总共有29人，一共递上了60多份相关奏折啊，史称第一次海防大筹议。经过各方的讨论之后，这个清政府决定开始建设南洋、北洋2支水师啊，水师由这个南北洋通商大臣节制，其中北方各省的海务归北洋，南方的归南洋啊，这也就是咱们常说北洋水师、南洋水师的由来啊。换句话说，这个中国海军近代化其实是被一阵台风刮出来的。说起来呢，台风被人记载已经有上千年的历史了。近代以来被有效记录的时间也有100多年了。由于现在人类已经可以通过更多科学的手段来预测台风了，是吧？所以呢，也就使得这个台风的破坏力可以得到一定程度的预防。不过，即便是可以预防，它的威力仍然是不可小视的啊！哪怕是现代，很多军舰遇到台风也是骨断筋折、全军覆没的下场。所以，面对台风的时候，大家还是该居家就居家。千万别想着与天斗其乐无穷，是吧？历史已经证明了与天斗并不好玩啊！越想跟他斗，那你被打脸打的就会越惨。好了，咱们今天就先聊这么多，欢迎您订阅我们的频道，加入会员，参加游学，谢谢大家啊！